这5号的门也打不开，小店也打不开。拿那个啥来，下坡车钩给我拿过来。马上到漠河了，我觉得我可以直接拎票回家了。我想在这里写个字。13度，漠河市此时此刻是零下32摄氏度。我们来看一下这里，呼伦贝尔市35摄氏度。再来给你们看一下家里的冰箱，零下21度。为什么不放在外面呢？是因为怕放在外面把东西给冻坏了，放在冰箱里面可以暖和一点。这是零糖零卡的铁杆，我准备舔一下。看我领你们进洗澡堂了，这是。哎呦我天！唰！这也没人管管的，这是。看看这冰，敢进涵洞了。是咱们屋里的温度，看看吧，我的熨衣服的结冰了。我操，这杯你，这也灵我操灵了，我操！看一看，这就叫做冻得冒白烟儿，其实是晴天。他是怎么可以扛住这些雪的啊？他是怎么背得动的？啊！太阳出来了，跟日魂似的，看不清。路上还是白烟儿一大片，要是临海日出了啊。干河早上起来8点，零下43度，它本身就是路上开始就是冒白烟了，它也不是雾，冻的。就是前面都是白色的，跟雾似的，但是不是雾。哎呀妈呀，朋友们不好了，零下42度，比刚才还冷。你看这咋的了？冒白烟，啥都看不着了。瞅瞅，嘎嘎冷啊！我们这里属于高寒地区啊，中国最北最冷的地方。看看，光看见冒大白烟了，啥都看不清了，多吓人！冷吗？不冷，一点也不冷。很热吗？东北人心酸呐，一到冬天就这样。看我儿子写作业，穿大棉袄，还得打个小太阳。南方人、北方人区别啊，南方人进屋是穿，北方人进屋是脱，不一定所有的北方都是那样。我们现在的状况就是屋里的平均能达到17、8度，这是普遍的现象。像我们家饭店更冷了，14、5度，就是这个温度。最近我们业主群里头，他们都说去换车站看看，还有什么那个换泵啊，说换泵都开。